更加駕駛樂趣和更時尚的外形，全新的Jetta，無論車身的內外都是經過全新的設計，車身全長4.64米，高1.45米，和寬1.78米，較上一代長了90米，令到車廂更加寬敞和舒適。 凭住全新的车身尺寸、崭新的概念和设计，全新的Jetta已经完全咁样脱离我哋小型房车销量之冠嘅 Golf， 而系同 Aos 同埋 T1 一样，成为一个独立嘅房车型号。咁不如咁啦，有请我哋咁多位嘅传媒朋友同埋我哋嘅贵宾，稍而欲步，一齐去到我哋露台出面嗰度睇一睇我哋呢架New Jetta。